大家好，欢迎来到网赚世界。在权威媒体 A16 Consumer 公布的全球访问量最大的50款 AI 工具的排行榜当中 ，Curbot 高居第5位。在其他的各种 AI 榜单当中 ，Curbot 也是排在最前面的。毫无疑问，在英文文章的排重、重写、润色这个领域 ，Curbot 是最好的工具。今天我们将介绍 Curbot 的详细使用方法。那这里就是 Curbot 的界面，我们这个呢是高级版本。在 Curbot 的左侧列出了 Curbot 的主要的功能，其中包含了有 Paraphraser 段落重写、Grammar Checker 语法检查、AI Detector 检测、Summarizer归纳总结摘要 ，Translator 翻译器 ，Citation Generator 参考文献的生成器。那么我们这个界面就是用的最多的 Paraphraser， 也就是段落重写部分。那我们以一个最典型的应用场景来进行演示。在很多情况下呢，我们都会用 ChatGPT 帮我们生成文章。然后再用 Curbot 进行排重、重写、润色。那么我们首先来到 ChatGPT 当中，让它帮我们生成一篇英文文章。请用英文写一篇介绍北京的文章。那我们这里使用的是 ChatGPT 4o， 也是 ChatGPT 最新的版本。好 ，ChatGPT 帮我们生成了一篇文章。因为比较长，那么为了演示的方便呢，我们截取其中的3段。那么通常情况下，我们会首先检查一下语法有没有问题。ChatGPT 写出的文章 ，Curbot 给出的 Writing Score 写作评分是98分，我们看到这个分数还是非常高的。如果我们是用 ChatGPT 3.5 写出来的话，通常情况下，这个写作得分一般只有70多分。他给出的 Grammar 建议呢是2条，然后他给出的修改建议呢也是，他没有说这个是个错误，他说的是 Replace to improve fluency， 就是替代之后会提升它的流利度。然后下面红色的2处呢是错误，蓝色的呢是 recommendations 建议。我们可以把它进行替换 replace， 然后这里他认为应该是大写，这里他认为应该是 is。It offers breathtaking views and a testament to human。那么可以读一下，我觉得用 and 可能也是可以的，这里我们就暂时不修改。然后第2步就是我们要查一下它的 AI 的这个重复度，看一下是不是由 AI 来生成的内容。我们把文本 copy 一下，来到 AI Detector， AI 检测器，然后我们把文章 copy 进去。因为这里我们是由 ChatGPT 4o 直接生成的，所以检测出来的是完全是由 AI 来产生的结果。我们看到它这个 AI Detect 下面的说明也写了 Detect content from AI writing tools like ChatGPT、ChatGPT 4 and Google Gemini， 就是它可以检测 AI 的这个写作工具，
比如像 ChatGPT、GPT-4 或者是谷歌的 Gemini。这些内容呢，我们如果直接把它放到网站上，或者是放到社交媒体平台的话，那么会带来很不好的影响，比如说会被社交媒体可能限流，会被搜索引擎不会收录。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进入 Try Paraphraser 进行语句的重写。这里呢，我们首先把语句 copy 过来，然后默认的是 standard。我们先用 standard 模式、标准模式试一下。那么它还有 fluency 流利的、natural、formal、academic 学术的、simple 简单、creative 创新的、expand 扩写、shorten 缩写、custom 这可以指定。比如说，我们可以以一种 humorous 更幽默的，或者 like Shakespeare 像莎士比亚一样的这种语气，这里可以指定。这里是同义词的替换的程度的多和少。那默认我们是在1/3的这个位置。那 fewer changes or more changes， 也就是说，如果是放在这儿的话，我们同义词就是更少的进行替换，那么重复度就相对来说可能会比较高。那么我们越往这边拖，那么它替换的同义词就越多。我们可以逐渐的来测试一下，比如说我们现在放在1/3的位置，然后用 standard 的模式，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结果。那么它会用同义词啊，或者一些句式的替换呢，对文章进行重写。然后我们可以把重写过的文章放到 Grammar Checker 以及 AI Detector 当中进行检测。我们先分析一下。好，那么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经过重写之后呢，有52%的内容被判定成 AI generated and paraphrased， 就是由 AI 来进行重写的。另外有48%呢，它认为是 human written。那我们可以看到，紫色的这个颜色的，我们可以把紫色的 copy 出来。然后再进行进一步的重写。那么我们可以在这里选择学术的，那么呢，这个过程呢，可能需要花一点时间。一般来说，如果能降到50%以下，我们就可以使用这段文本了。好，我们经过一段时间的尝试呢，把 AI 的检测度降到了50%以下。那么我们这段文本就可以直接在我们的网站的文章，或者是在社交媒体平台的这个文章当中进行发布。上面我们已经介绍了 Paraphraser 段落重写、Grammar Checker 语法检查、AI Detector AI 的检测。接下来我们介绍 Summarizer。那么 Summarizer 就比较简单了，就是归纳总结、写摘要的意思。比如说这里我们把文章贴过来之后，我们就可以生成一段摘要。那么这里呢，我们可以选择某些关键词，让这个摘要生成的呢更加的准确。比如说我们这段文章当中，如果要突出紫禁城 Forbidden City 或者 China 或者北京，那我们把它选上就可以了。比如说我们选择 Forbidden City， 然后让它重新生成，然后它就会把 The Forbidden City 放在比较优先的位置。
那么 translator 呢就更简单了，直接贴上文本，然后选择语言，比如翻译成中文，那么它就帮我们把英文翻译成中文。那么最后一个是 citation generator， 就是参考文献生成器。这里呢，它支持可以根据标题或者 URL 或者 DOI 或者 SBN 或者关键词来检索参考文献。比如说这里我们输入北京，然后我们查一下跟北京相关的一些参考文献。那么在 Research 当中，它就会列出一些研究报告。比如说这个就是关于北京 PM2.5 的一些分析，那么这个是关于新冠疫情的一些分析，那么这个是关于健康风险的，那么这是参考文献，另外还有图书。那么这个对于论文写作是非常有帮助的。Keyword广泛应用于论文写作领域，语法检查、文章查重、段落重写润色、摘要生成等功能都是论文写作必备的功能。另一个应用领域就是各种网站营销文章或者社交媒体文章的批量生成。我们在后面的视频中会介绍使用 SEMrush 加上 ChatGPT 加上 Keyword生成网站营销文章并获取 SEO 流量的方法。当前 AI 技术越来越普及，很多人利用 AI 产生内容，而由 AI 直接生成的内容是不适合直接发布在网站或者社交媒体上的，容易被搜索引擎或者社交媒体平台检测出来，并给予一定的惩罚。有些搜索引擎不会收录由 AI 生成的文章，有些社交媒体会给出警告，并且不会把流量给到 AI 生成的内容。所以对于 AI 产生的内容，我们一定要进行处理后再发布。Keyword 的功能不多，但是非常强大，这也是该工具被广泛认可的原因。使用 Keyword 会对您的网络营销或者论文写作带来巨大的帮助。Keyword 绝对是英文写作领域的神器。